摩里路上有辆车一直跟着我，我停车，他也停了下来。这么高个子是北方人吗？对，北方人。骑到哪里去啊？湖北的回北京。加个电话号码或者是微信啊？微信，好，加微信。你看这个不能是，哎呀，这有多少年了？这个有10来年。10来年了啊！那现在是不是不太敢玩车了？现在基本上停家里都没什么骑。没有队友的吗？不需要队友，一个人提供。我是今天准备到西藏那边去。西藏那边风景也好，新疆啊、西藏都可以。好的。来，1、2、3。今天晚上赶到就快来。好。不行。好。后来在红绿灯路口又碰到。刚给你看了一下，一上还有150公里。对，150多公里，没错。不行，太热了。千万注意安全，不要开那么快。好，一定慢慢开。不是你开这么大家伙，开那么快干嘛？是。给你吃点那个杨梅，吃不吃？不要吃杨梅，不吃。谢谢。谢谢。